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林书涵。那我在这次解忧杂货店里面饰演的角色是阿翔。形容解忧杂货店，我觉得是可爱、感人、很可爱、超感人。其实我们在生活中做所有事情都会留下一点点的痕迹，哪怕你自己没有发现。只要我们一直保持着善良，你最后都会发现你的所有小举动都会给这个世界带来能量。我觉得这是这个剧里面最重要的东西。因为我在剧中饰演的角色是一个三人组里面的其中一个，里面有个老大就是比较霸气，然后有一个小弟感觉比较强，所以我就比较像是一个老二的角色。那我自己在家里就是一个老二，所以我们老二就是自己在夹缝中求生存，所以我们有我们自己的那个生存之道。然后里面他就是一个会试着分析一下事情的角色，但其实也没有那么聪明，那就跟我本人很像这样。因为每个人生命经历都不一样嘛，如果我可以把我自己放进去，那我就可以创造出一个独一无二的阿翔，希望你们可以看到。有，但那封其实不算是写给我的信，是我偷看的。那个是一个老师帮我写的推荐函，那我不应该看到推荐函的内容的，但是我就不小心把它打开来看了。当然推荐函里面尽量讲的都是好话，但是那个老师称赞我的很多点是我自己从来没有想过的，所以你看到的时候你就会觉得好感人哦，而且你就会发现哦，原来我还有这些优点。看了那封信之后给我自己蛮多信心跟力量的。我一定跟过去的自己讲哦，我真的超级务实，我一定就是把现在大涨的那几只股票全部写上去，然后告诉自己存钱存钱存钱买股票哦，但是其他都不用改变，其他事情就是顺着你自己喜欢的做就好了。